啊！我的天哪！掌舵的有问题啊！对啊，到现在这么离谱啊！苗栗竹南龙舟赛鼓声助阵，选手卯足全力，但是远处看到这一艘怎么横着走？哇！你们偏了嘞！我的天哪！哇，还来个神龙摆尾，不会撞上吧？岸上观赛的都看出不对劲了，指出舵手有问题，把龙舟带偏了。S 型的走法，船上的选手更是吓到了，因为觉得掌舵手这样随时可能会翻船。S 型。他们提心吊胆看着走 S 型的这一艘要争夺季军，多绕了冤枉路，继续加油。接近终点，夺标手伸长了手，指出方向，准备要夺旗，快，到了。结果舵手又把龙舟偏过去，夺标手跟锦旗失之交臂，拿不到，这是怎么回事？最后瞄准的时候要拉，他又来一个偏移，就没有办法顺利夺标。过程中其实一直都有快要翻船的感觉，因为他毕竟是不断的在蛇行。舵手在讲话的时候，我们都有闻到他的酒气冲天，所以我们一直怀疑他是不是酒驾，导致他没有办法好好的掌舵。参赛者指出，大会指派的舵手一身酒味，满脸通红，这样下场掌舵，水中酒驾龙舟，危及大家的安全。照道理他要来当天那个时间点，不是跟记者或者跟其他人讲，他要跟主办单位讲才对啊。有啦，他在颁奖的时候，他们又没有反应。舰长表示，需要星期一才能够了解状况，反问选手为何没有跟大会反映。不过他们当场就跟裁判长说了。我们看到舵断裂，舵去看规则，舵手去看规则。蛇形的龙舟最后获得第4名，他们把影片 PO 网，表示并非要争取重新比赛，他们也尊重对方选手的努力。不过安全问题真的要重视，还指出场地是开放水域，就算有穿救生衣，落水都有可能漂流到外海，他们可不希望真的发生龙舟酒驾意外。TBS 新闻谢谷静吴淑平苗栗报道。